这部戏的深度呢，就大概跟王家卫的电影的深度差不多，哎，所以演起来也很难，也只能只有就是像我这，就张嘉译这样的演员才能演，啊，你要换成一般的人，他还就真演不了，向左看，这谁？他说他是你。哥，哎，跟自己握手有点不习惯啊。是，哎呀，哪谢谢，位？我是张嘉译。那我是跟谁？你长得好像啊。是吧？不是我，你看。对，我就是张嘉译，我这部戏的男主角。你看那个照片，是我，对吧？哎。那我问你两个问题，你要啊。是男主角，我们这个戏有多少集呀？我们这。我们这个戏有一两百集吧，那什么时候播呢？老播，天天播，啊，哪儿都播。你不说认的字是儿脱啊？那口不秀八是零三后，月十九号播，你连字儿都不三月认。19号起，你知道吧？然后就老我告诉你播。吧，我们这戏只有43集，3月19号晚上7点半，东方卫视首播。这么简单两个问题回答不出来，还张嘉译还主演不是呢。导演，不是，你看有没有能加点这个张嘉译童年呀、高中时代呀，哎，这种回忆什么的，我来是吧？你是想让导演跟编剧吐血？那这不是他们应该做的嘛，对吧？为了艺术嘛，是吧？啊，来不及了，告诉你啊，这戏已经拍完了，想演啊，不真是，来不及了。不是哥，你看啊，就啊，是咱俩长得这么联想，是吧？连线。你以后有那个戏，就是你想着你大腕儿嘛，你这个片约不断嘛。哎，你有什么年轻时代啊，或者哪怕替身呢，有个裸替什么的，这我都能来。哎，是吧？激情戏就都归我，您这么大岁数了，是吧？这戏一定找他。哎，对，您以后就用但是我用。看着他，我怎么觉得？对，我以后演戏这么不自信了。不是，我看着您，我倒是觉得以后我能有发展啊，行不行？以后带着我点儿。带着，没办法，实际上长得行像。吗？行啊。大家媒体啊，这都在这儿是见证必啊，须的。大家都听见张嘉译老师说了，以后拍戏带着我，咱还有你那几个兄弟啊，我那几个兄弟在都你能后边带站着。着那几个兄太弟好了，没问啊，题。老听他们说，没见他们是上台是上来。是，这个片酬咱们500。500一集，姐，这500一集。刚入行啊，540集。540集。打包价。我合一集我才10块多钱。不，还有你那几个兄弟团队。就是我们加上那么些人，一集10块多钱呀、啊。那什么，我那边还正录节目呢，我就不跟你们这戏剧界的打岔了，好吧？演电视剧真不挣钱，各位，拍吧，拍吧。袁姐，回来啊，走了，真走了，送送你啊，目送。都是因为他长得像我，人家才找他演的，对吧？不用我，是因为我片酬比他高。平衡了，平衡了。谢谢，欢迎回来，今天80后脱口秀，我是王自健。这是能在职场里面更加讲究平衡，是吧？一碗水端平，对很多人来说特别重要，尤其中国人特别在意一碗水端平，尤其是那些练杂技的。咱这是开个玩笑，在领导岗位上的人特别要注重一碗水端平，是吧？尤其是那些在 HR 工作的人，特别需要注重这个。比如说，你有两个下属。其中一个人呢，工作非常认真，非常用心，但是业绩不好；另外一个呢，工作不太用心，不太认真，但是业绩非常好。该提拔的时候，你提拔这两个之中的哪一个呢？提拔哪个？业绩好的，提拔业绩好的，是吧？我认为应该提拔那个先给你送礼的。建国过年回老家。然后呢，亲戚朋友就过来问他在上海是干什么工作的，他不想说得太细，
因为每次说写脱口秀，他问给哪个说给王自健，然后就会亲戚朋友把他说哦，你就是那个王建国呀，然后他就会特别没有自尊，你知道吧？于是呢，他就编呗，说嗨，我就给人打杂儿，我就是电视民工。然后亲戚们听了以后，哦，电视民工，电视民工，哦，那像你们这样的电视民工，搬一天电视能挣多少钱呀？其实我不知道，现在80后，我84年的，过完年就30岁了。30岁之后再回过头去看，那些刚刚参加工作的那些朝气蓬勃的年轻人的时候，会不会想到自己刚刚参加工作的时候的那种感觉呢？有谁现在在单位里看到新入职那些小年轻，会想到自己的当初？我就经常想到，我刚参加工作的时候，特别有激情，然后用不完的力气，每个周末即便没有人要求我加班，我也会到公司去，望着空荡荡的办公室，整个办公室里就只有我一个人。哎呦，网速可快了。半天能下好多片儿，玩 DOTA 绝对不卡。当然我们现在的年轻人啊，就其实工作压力都特别大。那天我一个星座学大师，你知道吧，那天就跟我聊天，一个台湾人啊，就跟我说，自健啊，你一定要趁年轻的多注意自己，不要把什么事儿都跟工作联系起来，自己才是最重要的。不要像我这样，前30年呢用命换钱，后30年呢用算命换钱。当然其实说到平衡，有一件事情其实去年春节时候发生，不太平衡，就是微信抢红包，是吧？有谁花的比抢回来的多的？举手我看一下，是吧？很多人，就好多人，这件事不平衡，但是有些人拒绝玩这个东西。比如说我的好朋友王建国，就是我们自从有了微信抢红包、微信群抢红包这件事之后，他一不发，二不抢，而且几个抢的比较疯狂的群，他都纷纷退群了。然后我说：“建国，你为什么呀？你为什么那么孤僻呢？你不跟大家一起抢抢也没多少钱，抢抢不是挺好玩的吗？”不行，受不了，受不了。我说：“你怎么？你觉得这么点钱刺激吗？”啊，不是刺激。你看你们抢那些破数啊，什么4.36块，啊。5.87块，3.53块，2.61块，我们这些处女座的受不了。建国退群就是因为那一件事儿，一个人在一个群里边发了200块钱，然后分成17个人去抢，16个人都抢走了，有一个人一直没上线没抢，所以每个人的数加起来无法凑成一个整数。建国在那儿等了一晚上，给那人打电话，你上线呀。其实我就是一个特别拼命工作的人，大家能看得出来哈，你们也都知道。哎，这个没什么可疑的嘛，就是你想啊，每周都在播节目，然后每周节目内容都不一样，这个就充分说明了我是一个在拼命工作的人嘛。那哎，其实我也不是故意这么拼命工作的，你知道吧？因为我在工作的时候呢，是可以不跟我老婆独处的啊。对，所以我如果不拼命工作的话呢，跟老婆独处的时间就会增加。所以其实很多现在年轻人拼命工作呢，是为了活着，而我拼命工作呢，只是单纯的为了活命。前两天，就是过完年回来之后，我在街头上，天气还很冷，发现了一个少年，拿着一个麦克风，拎着一个音箱，站在十字路口，然后前面放着一个空碗，然后放着一个牌子，嘴里唱的是离家的孩子漂泊在外边，空碗没有一分钱，牌子上写着父亲病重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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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大堆，就在那儿唱，很凄惨。熙来攘往的大街十字路口，没有一个人理他，没有一个人为他驻足留步，我实在看不下去了，于是我就冲过去冲他说：“说你父亲病重啊，啊大哥，父亲病重了。”我说：“你父亲病重了，你还在这儿 K 歌，你还是人吗？”我有一个小学同学，女同学，
到了找对象的年纪的时候呢，他家长就特别开放，就没有说强制的制止他，而是通过一些生活中的小事去启发他。比如说一块看电视的时候呢，发现一条电视广告，男主角送给女主角一瓶矿泉水，女主角就跟他好了，然后他爸就跟他分析，你看知道吗，他给他一瓶水啊，他就跟他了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可能这个女孩家呢在西北，因为家里特别缺水，你知道吧，他就跟他好了。所以这就是其实就是很简单男女之间的感情。你需要记住的是呢，你家里缺钱，你记住啊，你家里缺钱。但是奇怪的事很多，我有一个小侄子，然后是我哥哥的孩子，还在上幼儿园。那天呢他妈妈去接他放学，然后呢他就在里面跟老师也不是在说什么事，一直没出来，他妈妈在门口等他。这会儿呢有一个同班的小女孩先出来了，长得特别可爱，然后呢我嫂子就过去逗这个小女孩玩，然后呢小女孩也特懂事，哎，左一个阿姨右一个阿姨，叫得特别亲热，然后两个人逗得哈哈大笑，非常开心。这个时候我侄子就出来了，看他们俩聊这么开心的，过去拍了拍那个小女孩的头，哎呀，婆媳关系搞得不错嘛。今晚八零后脱口秀由趣多多一定吃到豆独家冠名播出。酥脆曲奇，爱上香浓巧克力味豆，美味一重又一重，趣多多一定吃到豆。一块钱加个蛋，还是两年以前？一块钱机会只有万分之一。八仙三得利的超值，一个公民加一块，即可换一罐。原来一块钱也可以撒撒一。三得利超纯，一块来换罐。我美，我媚，九朵玫瑰。联通四 G， 上网更快，覆盖更广，体验更好。选四 G， 就选我。中国联通。我美，我媚，九朵玫瑰。你太嫩了，吵了你。你也是不干脆，也吵了。还有你，你，你，一炒八香，金门狼香锅牛肉面，年轻人喜欢的味道啊。你的美容觉已经睡了半个世纪。C 内在美 ，E 外在美，天窝茶庄 C 满意，我要陪你美下去。帅炫迈口香糖，你高音能飙多久？炫迈嚼多久，我就飙多久。我还有味道，你呢？根本忍不下。全新 帅炫迈口香糖，美味持久，久到离谱。我美，我媚，九朵玫瑰。爸爸，是旅游吧？马上屠牛啊！屠牛，屠牛，旅途的屠，牛人的牛。屠牛网三大阳光保证，让旅游更简单。要旅游，打屠牛，屠牛旅游网。我美，我媚，九朵玫瑰。帅炫迈口香糖，你高音能飙多久？炫迈嚼多久，我就飙多久。你呢？根本忍不下。全新 Stray 炫迈口香糖，美味持久，久到离谱。我美，我媚，九朵玫瑰。我美，我媚，九朵玫瑰。我是德约科维奇。如果你相信科技的严谨可以美化我们每一秒的感官，相信每一个按钮都可以触及我们内心的激情，我们就能找到一条通路，从路的表面直达每一寸毛孔。这就是标致为你诠释的全新驾驭感受。东风标致2008即将光芒耀世。
我们为什么年轻？和时间拼，和梦想拼，和眼泪拼，和自己拼。我们为什么年轻？因为我们还在拼。有多拼就有多酷，天窝茶庄冰红茶。联通 4G， 上网更快，覆盖更广，体验更好。选 4G 就选我中国联通。好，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。本节目是由趣多多一定吃到都独家冠名赞助播出的。这一夜你们真好，愿你们这一夜过得愉快，谢谢大家。你们相信不相信我们有生之年可以在马路上碰到外星人？相信这件事的人请举手。没有啊，把这个人拖出去，我再问一次啊。哦，碰到人就跟一个大哥说，哎，我是外星人。哎呀，你是外星人啊？啊，那我，你好，我是全智贤。你是来自哪个星球的啊？章鱼小丸子星球吗？你就电视台整人节目的，摄像机藏哪儿了？我看这边这触手做挺逼真的，这小触手做的，呵，啪，你看一蹬就掉了。